接下来请收看菩提系列。什么叫皈依？就是你生命要有一个全新的转变，或者叫做冒险，然后你必须要有动机，正确的动机，还有正确的方法，甚至于经验与力量，这四样你才敢，不然你就会踌躇不前，你知道吗？104公司104就是所谓的那个介绍人力的，还有更有特别的是猎人头公司。你们知道什么叫猎人头哈？猎人头就是我需要一些特殊专才，好，比如说我有一间公司，我要跨国去到哪里去建新公司、新分店，那我就跟猎人头公司讲说，我给的待遇是什么，我现在要做的事情是什么，我的工作内容。我就这家公司，他会主动来了解你的公司，然后会跟你评析说，哎，你这公司是这样，然后又要去那个地方，比如说又要去非洲扩展事业，那你的那个第一个扩展人员就要会怎么样，会跳土风舞，比如说这样，哦，他会去对应，然后他会知道这样，他就以这个标准来跟你谈，谈好了之后呢，他就去猎人头了，他去找适合的人。你知道猎人头公司是跨全球找人才的，是这样。那跨全球人才，他就讲了一句话，他说台湾的人才不少，基本训练工跟人的品质都很优，就差一个，没胆量。Long see， 你该装狼的时候，你都得是狼，哪怕你是兔子，你也要跳起来说我是狼，说，所以你根本就兔子。你懂吗？你要不这样，这个社会的空间就被那些真正的狼或者假狼抢光光了。你不能做绵羊，你像台湾怎么走得出去？年轻人你还装羊，你本来可以做成一匹狼的，你就居然装羊，特别是佛弟子更是羊。那样的话，你就没办法为人生开创起航。皈依是一件全新的生命冒险，它是一个内在转化的开始，它可以说是心灵当中面对自己的懦弱或者惯性生活，你必须对它扮演我是狼，我现在在生命当中要过不一样的日子，这个才叫真皈依，叫做有动机有行动的，这才叫皈依，不然就不叫皈依。所以我题目的第一个四个字是法舟起航。你怎么？你比如我出家，你知道我出家多辛苦？哎，我没兄弟姐妹，在华人社会里，没兄弟姐妹意味着什么？爹娘的生命的一切，通通你包办，对不对？对不对啊？是不是这样子啊？所以我就是这样，你简直无解耶，无解啊！我父亲卧病在床。又欠人家一些钱，可能不多，但又欠人钱。我母亲呢，为了照顾我父亲，又全身带病，那又要去我说养父养母这边了啊，又要去做女工。然后我又是什么？我是没兄弟姐妹的所谓独子呢。我甚至都还担心我的女朋友变来变老婆之后，到底能不能帮我持家照顾我爹娘呢？我曾经有交往过。这不叫女朋友，还不到女朋友的状态，只是互相交往一下而已。当他在电话中听到说我爸爸卧床，你知道他传来一句话，哈，我就知道我们结束了，我们的关系到家了，到家没啊。他只是在电话中听到说我爹卧床这样而已，哈，我就疼了，你知道吗？我阿爸呢？啊，就这样知道吗？就像上次说什么，说什么那个什么新加坡的什么总理他太太讲了一个什么，呵呃那样，我们也觉得很不舒服，
虽然他后来好像表示不好意思了，这样，这个我无所谓了，我对他没有恶意啊，哈，这样子啊，因为新加坡也很支持佛法，人很多了，我没有恶意，也不是因为这样啦，就是说他可能有一时什么情绪啊，啊，那就这样嘛，人家可以表达情绪嘛，是这样，你台湾人要自立自强嘛，你不能祈求别人的同情嘛，是不是这样子？所以说。支持一个现前的政府，不管蓝或绿，这只是一个台湾人该面对外面的一个应有的方法，那跟蓝绿无关，你懂吗？因为那是人家一票一票选出来的，没办法，那叫做业障也可以，共业因缘也可以，愿赌就得服输，不然永远在分裂。哦，不要那么多的蓝绿意识形态，应该是国家形态才对。哦，好，那不谈。那么就这样，我就听到哈，哎呀，我怎样结束了？结束了？为什么？因为我的担子是在传统华人当中，担子是很重的。虽然讲担子不好听，但就这样。你知道德国？德国我不晓得是不是都这样。我听过德国说的，他有一条法律是儿子可以跟父亲做申请什么？申请切断父子关系。他那个父子关系不是说我不认你的血缘关系，他不是，他在经济生活上切断，也就是爸爸所欠人家的钱到儿孙我不还了，因为我跟他切断这种关，我也不继承他的所有财产。台湾也有这个关系，他叫做抛弃继承，台湾用的比较人性化的说法。那在西方，因为是宗教信仰的关系，他们认为人是上帝造的，所以说他们可以切断关系，但切断关系不是恶心，是指说在经济关系不继承那个贫穷，懂吗？是善意的，不继承贫穷，血缘还是在，血缘关系还是在，好，是这样。好，那么这样子呢，就是启航是什么意思？启航不是嘴巴说说，皈依不是嘴巴说说，皈依是准备对自己生命过去那不恰当的状态表现出狼性，说我不容许你再这样了，我要改变，这才叫皈依。首先，这样叫做皈依。皈依仪轨当中有一个概念，有一个概念就是你愿意吗？请问哦，我们一生当中什么时候被问你愿意？啊？结婚。其实这讲结婚哦，都是被西方文化影响。其实中国人结婚才没有问你愿意，在一百天地二百父母三百叔父，哎，没有，三百祖先，就是拜而已啦，才没有问你愿意或不愿意的。神经病啊，都已经坐轿子来我家了，还问你愿意？我们都是被八点档，还有呢，偶像剧里头的西方教堂概念所误导，我就觉得很不爽，你知道吗？你要知道，最近 Netflix 里头有一个很有名的台湾电影、台湾影集，叫做什么？谁是受害者？里头啊有两幕，我就看到这两幕，我就很不是味道。第一幕是什么样？结婚，怪怪，结婚怎么就会在教堂呢？台湾人到底有多少个会在教堂里结婚的？就是基督徒而已啊，或天主教徒而已啊，大部分人不是在教堂啊。但是为什么演电影的时候就要在教堂里结婚？怪了。还有又演到汪死收尸，就是和尚道士，你听懂意思吗？就是歹事都是和尚道士啊，未使讲读书，尾音要拉高，读书啊，还要这样，民间不就这样讲话的吗？是不是这样子啊？好，再来，他已经去教堂结婚了，结果后来有一幕是这样演的，说：“哎呀，你妈妈哈，为了你爸爸哈，去办法会花10万元，你看看。”然后那个女儿就觉得：“哈，你干嘛这样呢？你都被骗钱，我哩嘞。”办法会就是被骗钱，讲骗钱的时候就是叫庙里交法会的钱。哎，你刚刚演他们在教堂结婚，你应该是基督徒才对，怎么什么时候你又来办法会了？然后办法会又被女儿说成被骗钱。你看看，这就是大众文化。我们佛教徒有责任呢，我们要起航，我们要带着佛教的万字教跟人家讲佛教是优的，
所以我用生命投归于他，结果整个社会的影响是这样，社会的文化面是这样。真的，我没骗你，我就读读给我看看前后这些石板印象，还有从50年前以来的八点档，只要是演那种读书人啦、社会人士啦，都是穿西装讲国语。那只要讲那个泼妇骂街，一定都是阿嬷讲台语，他就一直把国语是高，台语是低阶这种观念在弄。我最近写了一个战记，六句战要押韵，我才仔细去看我们每天做早晚课的那个战，我发现怎么没押韵呢？才不是嘞，不是没押韵，用河洛话、南宫台语去念就押韵。那你如果用现在的北京话，一般讲他们大陆叫普通话，台湾叫做国语，你去念就不押韵。可见当年人家祖师用的最起码符合河洛话的押韵韵脚，这样听懂吗？所以那个不是低阶的语言，但我们的文化把它当作是低阶。早年了，现在当然不至于了，这样了解吗？你敢不敢冲撞？你做个佛弟子，你要不要为佛教的价值表达有意见？特别是在文化当中已经被丑化、被低阶化、被莫名安上了一种所谓迷信化了的时候，你作为一个皈依弟子，你到底自认为有没有责任？我们谈的皈依是这个，法舟起航，起航的可是大乘，皈依不是小乘皈依。皈依分两类，一类是小乘皈依，只求我安乐；一类是大乘皈依，发我皈依后自安乐，一切众生安乐。我猜你们在座的人，除非是我皈依，但我皈依不是每次都讲到这个道理。你们大概第一次听到皈依还分大小乘，是的，皈依本来就分大小乘，皈依也有戒律的概念。皈依当中有所谓的不再皈依天魔外道、外道典籍与外道徒众，这不是戒律吗？什么？所以皈依充满很多内容的，你知道吗？它是一种生命的翻转呢。他在拜天公呢，拜地公呢，啊，拜妈祖哎，起码变拜佛祖，嘛无拜地公，嘛无拜天公，嘛无拜恁阿公。对，我们小时候拜那个叫做超见，哦，是这样。然后呢，是拜佛祖，那这些都是转变行为、道德感、价值感，以及生活的宗教感，以及内在生活的主轴感，都在转变呢。这是起航，而且这需要一个一点点狼性，扭转自己的习惯。特别是面对的社会对宗教，尤其是佛教的那种比较负面的看法，你到底自觉有没有责任？大乘皈依就会觉得有责任，你那个小乘皈依就是不痛不痒，反正细细胡搞，不是细的话，咱随缘得好，咱以无争为有道德，不是这样的哦，不是这样的哦，大乘佛法不是以无争为有道德哦，是争其所当争，说其所当说。因为大乘不是自己好而已啊，要整个佛教好才叫好啊，要佛法人心才叫众生能得闻佛法啊。佛教佛法都灭了，请问你能够众生无边誓愿度，你能够度吗？不能度。那这不就是大乘人该发的愿吗？你没生发。所以皈依是有分大小乘，首先你要知道我们起航的我们起航的标题当中我们说的大乘皈依的观衡，你要知道我们大乘佛法划区当中讲皈依是讲大乘皈依，直接就落着愿与一切众生共成佛道，求的是发的是无上菩提心来皈依，所以皈依是要观想的。所以啊，很多人皈依啊，所以你知道皈依重不重要？皈依是一个生命的第一次翻转，但很不幸的，很多人在遇到听到我这种皈依概念之前，你都已经皈依过了，你的皈依就是泛泛的，就是甚至念念，甚至还有这样子的，哎，全部都跪着跪着啊，你们都叫做这个亲父啊，女的叫做惠妃
啊，比如这样啊，然后会啊会念啊，男的都叫亲物，然后通通一个法号，这叫平等，才不是这样。那、啊、如果叫平等，我们干嘛要有个人的名字？你知道皈依之后就是身心翻转，身心翻转的概念是什么意思？就是父母基于听懂听懂，父母基于他个人的情爱关系而结合，而生你，给你一个肉体，叫做肉身生命。他是基于他的情爱，所以生一个儿女，让你拥有肉身生命。三宝是基于无尽的慈悲与悲悯，而给你赋予你一个法身慧命，这是有前后关系、相互依存、真善关系，没有错。我们也不会说父母这样子就不好，不是。但他终究是基于什么？他不是为了生你去结婚的，是为了他们的恩爱而去结婚的。生你在某个意义上是一个责任，也是一个证明，也是一个副产品，是他们爱的副产品。如果正确的爱的话，这也没有什么不好。但我说，他不是为了生你这个人而去结婚，他是为了他们的恩爱而去结婚，目的不在你。可是三宝给你的是为你而给你法身慧命的，他是为欲一切众生皆成佛道而去修行六年苦修的，你懂吗？所以从他开始修的时候，他就为你的解脱的法身慧命而努力的。所以你怎么能够不拥有一个特殊的法号来表彰你的法身慧命呢？了解意思吗？而每一个人业缘不一样，当然就要有不一样的法身慧命的名称来表举我跟我的过去的肉身生命是不一样的关系了。我当然还要继续保留我的肉身生命，我才能修行，死掉了就不能修，是的。但这终究是来自来源是恩爱，好，产生的基础是肉身生命，是吃五谷会生病的。可是法身慧命来源是是佛陀的无尽慈悲，产生的法身慧命是不生不灭，基于未来永远，而且能够放光动地利一切众生乃至自己成佛的。那基础当然是来自于肉体，可是发展的样貌是随个人的业缘不一样。有人皈依完了去受五戒，五戒完了出家，受八关，八关斋受菩萨戒，菩萨戒受完了出家。有的人皈依了，哦，做一个好的居士，转变身心，利益众生，这就是生命样态不同，对吧？是不是这样子啊？他既跟别人不一样，也跟自己的过去的肉体生命不一样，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啊？所以他当然要给一个不一样的法身慧命的名称，这是多少的期望跟多少对自己的生命转换的决心呢？起航啊，起航了。每一个人的皈依要是没有发动这个起航的动作，我告诉你，皈依不成就。这就好像受戒不成就一样，没有正确的观想。我们佛门当中一堆这种无效皈依，皈依这么重要，你可以随便吗？反正无所谓啊，多皈依几次就好了嘛，有这么严重吗？好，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样婚姻重不重要？重要，那随便结啦，反正多结几次嘛，你觉得呢？按照你的逻辑，是不是这样干？当然不是，你知道吗？第一次结婚，最好就是最后一次了。让我印象深刻，永生难忘，痛苦难当啊！不，这是你加上去的，不一定啊。就永生难忘，才能够肺怎么样深入肺腑啊？你要知道，第一次的经验是最 pure 的，最强大有力的。你说我还多几次无所谓，那干嘛你结婚不结婚多几次？我告诉你，第二次结婚、第三次结婚，其实渐渐那种婚姻的期望感。跟新鲜感、跟神秘感、跟惊喜感，一定是减少的啊！对不起啊，我这里没有轻视再婚者的意思，啊，我没有这个意思。但人性就是这样，不寄予太多厚望。啊，后来后来别给来了，反正嘛五六十啊，嘛来结结的啦。啊，看要安怎，反正死嘛死过去啊。啊，卡歹嘛歹安尼啊，啊无来结啦，谁怕谁？乌惊乌，乌龟掉铁怕铁锤，那就不怕了嘛。
是这样。但是第一次的皈依多重要？那你说，师父你怎么不早说呢？我已经皈依五六次了，我现在才听到，是这样，没关系，顶出片，怎样不？顶出片怎么说啊？国语怎么讲？重新再来，打破再练了。简单讲就这样。其实有一个皈依仪轨，我一直不做。我一直不做，其实十多年了，我其实知道皈依仪轨当中，大乘皈依仪轨有一个要重做，要做。我从来没公开讲过，我大概只有在一次当中稍微点到。今天我要讲，因为今天是正式的场合，我要讲皈依。我曾经我说过，皈依其实什么叫皈依？皈依皈者四种意思，这是大小乘通的，皈有二义，一有二义。皈，第一种就是道德意义上、行为意义上、外显意义上，叫做事相的事，事相上的反邪归正谓之皈。也就是说，以前爱钓鱼，现在知道，哎呀，不要了，伤害众生。以前呢，这个生命名目钓，没，都是在这间放逸过日子啊，现在啊，不要了。这就是所谓的什么翻邪归依。这个什么叫做邪？有法律上的邪，法律上邪就比如说犯法律嘛，杀盗淫妄，大概就淫必定了哈，就杀盗淫，杀盗妄，妄就是诈欺这一类的，叫因为那个淫的话，国家渐渐的要排除它为刑法罪。哦，是这样。当然还有人在讨论啊，这另外再说。这个就是道德上，法律上面的规，是有明确的界限，好坏有明确界限。这也是通大乘，没有错。大乘人也不去做犯法律的事，不过有时候例外。为利益一切众生故，我甚至于可能杀人都做。这是大乘更加特别的地方，但并不主张你整天这么干，那是很吓人啊，是不是这样子啊？但是真的会这样啊。比如有一个人准备要按下原子弹，杀死几千万人了，那刚好我站在旁边啊，我刚好拿得到枪，我一把就把他打了，打死了。我是犯戒没有错，但是我是有功德，我反而有功德，因为我避免他去造恶业。也避免那么多人死亡而没得修行，那这样子的话，我有没有杀人？有，下地狱想下拍球地狱，咚，打个卡就出来了。到阎罗王那去打个卡就出来了，阎罗王看到你还得立正，哇，大善人，大修行的，你来了，哎，这里没有你的房间啊，都满了，都满了啊，你赶快去天上去，就打卡一下，他完成他那个所谓的果报。他不是花报，他直接就是果报完成，啊，就去，就果报完了。有人下地狱还是花报而已哦，你要知道更可怕，开花要结果，先受地狱报，受完了还得要受更深的地狱报，先受一般的地狱报，都还这样，你要知道，那他不是直接就是果报完成，就撤了就丢了，结清懂吗？杀人罪结清。这个不是有个阎罗王帮你计算，不是，是你心目中善的因果自然这样，善的因果自然计算，不是阎罗王帮你算的，懂吗？好，阎罗王也是你心的投影，啊，法界的投影，是这样。好，就比如这样，这归的第一个意思叫做道德，法律上面的翻邪归正。归的第二个意思是什么？道德上面的。翻邪归正，道德上，你比如说呢，请问哈，请问这个，交女朋友的同时，还跟另外一个女生有赖的来往，这有没有犯法律？有没有啦？但道德不太好，对吧？这个人脚踏两条船，这个人感情不专，渣男，对啊。渣男，我们会说这个人是渣男，但也仅止于人这样说，你不能找警察抓他，是不是这样子啊？这叫做道德上面的不圆满的翻邪归正。也就是说，你一个人跟人家交往，你做人不应该这样嘛？好，是这样。那没有啊，我们说好了，各自保有交友空间，那是
那是要看状况，那要两人的默契，你懂吗？如果是这样，那你也不能要求对方啊，是不是啊？那就好吧，你各走各的，这样很难说是要交男女朋友，对吧？好，那么就这样。比如说这意思，这叫做道德性的番茄归正。还有比如说啦，你整天回去家里就是啃老族，跟爹娘就是要钱而已，也不孝顺，也不供养，然后就这样对你爹娘讲话很大声，但是因为你还没有到能养家糊口的状态，所以爹娘也不能去告你说弃养，可是你对爸妈讲话过头的不尊重，这样子也不能叫警察抓你，但大家知道，哎，你这个人不孝，对不对？对父母不敬，有可能这样叫做道德性的番茄归正。归的第一个意思是这样，但归的继续讲番茄归正有第三个标准，是什么归？是什么力量？叫做宗教上的番茄归正，除了佛教以外，一切宗教，比如说天主教、基督教、回教、道教，乃至于儒家，他有他的道德标准或者行为标准，你违了他啊，他也算是一般人的某一些标准或者宗教的某一种意义，那他可以成为你的一个参考，结果你也不愿意做了，这个时候当然也包含佛教了，也不是说排除了，但这样子的番茄归一呢，番茄归一呢是属于单一宗教或单一啊，不是宗教文化，单一宗教所形成的文化的所谓番茄。你比如说呢，回教国家一个男人娶四个老婆是合理，是神所允许的，在他的文化里头那就叫做有道德的，那是属于文化上面的番茄归一。有的非洲土著他说爸妈死了之后要烹而食之，要把煮了，我昨天才讲到要煮来吃，为什么呢？你泥中有我，我泥中有你，与其埋在土地里被虫子咬，还不如爹娘，我永远怀念着你，我的细胞当中就有你的滋养，所以把爸爸给煮了。那我们来讲好恐怖哦，没有啊，爸爸死了又不是我要打死的，那把他吃进去也环保啊，蛮环保的啊，啊也省了棺材啊，那也不用让爸爸妈妈尸骨曝寒啊，诶，人家有一定的道理耶，怎么样？如何？假为乐意，但是呢，他们就这样，那这样是不是他们的道德？是，那就是文化下的善的番茄归一。这样懂吗？文化上面的善是对应，是不是决定的？是对相对论。最后是佛教上面的番茄归一，那是一切宗教、一切道德、一切文化都超越的。那就是社会上面的法律道番茄，我都不一定认为。那道德上面的番茄，佛教当然也基本会包含，但不只是那样，文化上面的番茄，比如说这样，这不一定讲儒家了，这已经讲成文化。比如说，不孝有三，然后呢，下面那句话，自己接。哦，你们都好厉害啊，哦，对不对？这是什么呀？还有杀父之仇，菩萨戒里有说，乃至杀父杀母，下面那句话，亦不加报，加报就对他报复。你知道吗？一直到清朝以前，国家定一条法律，中国人定一条法律，杀父之仇不共戴天，私下放了杀父的仇人，你有罪。也就是国家介入到，你必须对杀父之人进行报复，不报复你有罪。很少有人注意到这条法律。我去成品的时候，把那一整柜的法律书全买了。我买书常常是这样买的，整柜买，为什么难选呢？难选就全买，反正书到用时方恨少，买就对了。你不能选啊，你怎么选呢？对，漏一条就麻烦了。结果我就把那整书，哇，那一天已经到凌晨了，快关门了，哇，那个成品那个妹妹笑到嘴巴合不拢，是这样，全买两足足两台推车塞满满。啊，我帮请他帮我寄啊，我不用带，我再加一点钱。啊，买那么多就免费帮你寄。
好，那么就讲这个。那么这就是什么呢？这就是道德性的反省归正，对不对？不孝有三，无后为大啊！我就是啊，我就不孝有三，无后为大。我没结婚，没生小孩，在外面也没有跟人家生，所以从内到外通通没生，所以真的就是无后为大。那这叫做道文化上面的邪，对不对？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啊？的正邪正，但是在佛教来看不是这样，是不是啊？这样，在我佛教来看我的话，这样叫做最好。那果清律师有一次在聊天的时候，他问我说：“哎，你爸爸妈妈？”我说都往生了。你知道他叹了一口气说：“啊，真好。”他不是说要爸妈早死，不是意思。他意思说：“哎，你没有责任了，你可以专心弘法了。”他意思是这样。你看世间人不是这样想法的，对不对？对不对？世间人叫啊，我爸妈都不在了。世间人是这种看法。可是你看看人家律师怎么说，蛮羡慕你的，你现在都没有责任了，了解吗？了解意思吗？所以善恶的看法，翻邪归正的看法，最终是以佛教的价值来看翻邪归正。那么这归一这个意思，再来归一的第二个意思，的归的第二个意思是什么？反归佛性，这是小乘没有的。小乘前面那个还有，第一个皈依的那个皈，小乘还有，到了第二个皈，反皈佛性，对不起，小乘就没有了。我们一般讲的声闻乘就没有了，他没有佛性观念，他就是阿罗汉解脱生死而已，这样懂吗？这就是大乘皈依。所以你要知道，皈依从它的内涵来说，大小乘一开本来就是有分的，再从方法来说也是有分的，皈依的方法也是有分的。所以当你不懂第二个皈字的时候，其实你就已经是标准的小乘皈依了，甚至你连第一个皈你都不知道。第一个皈是弘一大师说整理出来的，他说皈有翻转的意思，翻邪归正的意思，那是他弘一大师讲。那我拿来跟大家讲，当然这属于声闻乘，因为弘一大师本来就从声闻乘走出来的，他读书人艺术家哦，他是从这个酒出来，所以但是讲大乘皈依，古来我可能看得少了，古来少说这个道理，但我要告诉你，法舟起航，大乘的皈依观恨，最重要的就是反归佛性，因为佛性是什么呢？天然存在，非色非心非因果法，不来不去，不依不异，不生不灭，不垢不净。是八部内涵的，它是本然如如，再圣不增，再凡不减。你最终的皈依就是你要相信你有这个，你要回到那里来。这意味着什么？意味着人生的价值全部翻转。到底是赚钱养家糊口讨老婆孝顺儿孝顺儿女，不是孝顺父母，现在讲孝顺儿女去了，孝顺父母，这是你的人生价值吗？这叫做人生过场，或者人生责任，也算是一个世间价值，不是没有，但都不比回归佛性更重要。皈依没别的真最终目的，就是要让一切众生同我一样回到本具的佛性上来，这叫大乘皈依。没了这个，通通没有大乘皈依。你们是不是要重新皈依一下？就这个道理。所以怎么办？所以怎么办？你说，结婚很重要啊，但是你随便结不行啊，皈依很重要啊，你常常是随便皈啊，就没有发展出大乘皈依，这是大乘皈依。好，那么再讲一，一有两个，我们等一下摆着哈，我们讲那个反归佛性，那个是最重要的核心，这就是大乘皈依的观恨，在这里是主要观恨。这里呢我们先摆着，因为周边小事先解决，接下来有两个归，有两个这个意思。第二个反归佛性是最重要，但是一呢也有两个意思，分理跟事，理道理的理，事是事相的事，理归理一是一什么？道理上一三宝的教导，你用理性去思维它，懂吗？理性思维是容易思维的。哦，对不对？好不好？有经验可循，有长老的话可以参考，对吧？是不是这样子啊？
这叫做理，在理上面依循三宝的教导，完全依他而实行，做价值判断、道理的判断、判断的基准，通通依三宝做基准，从小乘到大乘都用到，但是以大乘为主。比如说学佛，如果是大乘皈依，学佛就是要了生脱死，这个道理对还不对？对还不对啦？对，但只对在小乘法。学佛为欲一切众生皆成佛道，这才是大乘。不一样哦，了生脱死是你在了生脱死啊，为欲一切众生共成佛道，这目标可大啦。了生脱死可以怎么样？你去对了，那你的事情啊，我要了生脱死，可以吗？可不可以啦？可不可以啦？啊，有没有圆满我那个目的了？如果我皈依是为了这个目的的话，可不可以？所以你们得肺炎啊，我不能得，我还要了生脱死啊！啊，你们去死啊！因为你们又不学佛，跟我无关系啊，我无烂啊。啊，我嘛无多安怎啊？我没力啊，我也不能怎么样啊！啊，我皈依就是要了生脱死啊！啊，你们不想脱了，不想了生，也不想脱死啊！我又奈何？所以，虽然哦，你头像杨洋啊，虽然哦，是不是发心就不一样了？是不是？但是如果我皈依是为了一切众生皆共成佛道，我跟你讲，我靠，你得去幽人里来听，干不起来呢？他不进来就是我的责任。特别是我家那个神主牌位，我温安啊，我的安就是神主牌位，或者我的老婆就是神主牌位，女王，我家的女王就是神主牌位。你要把他请来才对啊，为什么一皆共成佛道啊？我连我的老婆都不度，老公都不度，儿子都不度，爹娘就不度，兄弟姐妹都不度，那这算什么啊？他会自然成为你的责任，有没有道理？会不安。谢谢。会不安，对不对？是不是这样子？大乘皈依在一下手的时候，如果没有这个愿心，我告诉你，发动不起你度化众心众生的狼性。狼不是去咬别人，是咬自己。你会难堪，你会觉得我怎么会这么自私？怎么会今天的演讲我自己来？我怎么没有让我爹娘一起来？我的狼骗他把他骗来，你就会注意这样。那个狼是什么狼？对自己有要求的狼，这叫起航了，动起来了。唉，我跟你讲，整个佛教界天天在念的众生无边誓愿度，讲到度众生逃之夭夭的都是佛教徒。你要信吗？罗马公安话，你逃呛痒痒，虽然过世命，个人是扫门前雪。佛教看因缘，一切随缘就好。都把随缘用成叫做不作为，叫做随缘，不是不作为叫随缘，应该看到众生就是缘，我创造因缘给他之后，他学不学佛随缘，是这样叫随缘。你连创造因缘你都没给，你说叫随缘，那叫放逸。那你们怎么叫随缘呢？可是皈依的时候没人跟你讲这个事情。我们的佛弟子一直少，一直老，一直死而没有增加，你知道吗？联合国怎么说？2025年，在五年呢，全世界的宗教徒呢，基督徒跟天主教徒持平，回教徒大升，佛教徒大降。人家已经估算出来，是大数据啊！我是看到这个是紧张的要命。为什么我们大乘皈依的人我们会紧张啊？是不是啊？众生不度就是我的责任啊！你们呢？应该也这样才对。今天来听这个课的，就整个台中市只有你派代表，
整个台中市才你们派代表而已呢。你们要发心，大乘起航，法舟要起航，大乘的观恨要起来，度众生就是我们的责任，让他学佛是我们该有的责任，那都是我们的父母啊。我们一天在讲孝顺，讲孝顺啊，这些路上走的都是我们过去世的父母呢。你哪里悠然想状？嗯，拍水呢？那我搞公讲随缘好卖力，那来个骗，你就骗了，就来去讲话给他知道，说哎，要不要来听佛法啊？你就给他种下因缘呢、啊，发传单呢、啊。发传单总可以吧，传单再加一个口罩送他，这样总可以了吧，看他要不要拿，对不对？是不是这样？趁这个机会嘛，是不是这样？加一个传，加一个口罩嘛，来才送，来才送，是吧？总是教授比较有智慧，来就送口罩 一个，是不是这样子啊？听完再送一个，这样子，然后这样就两个，比如这意思，就叫善巧。所以法舟，这个法舟是大乘之舟，大乘法的舟，它起航之后，它起的第一个观恨就是一切众生是愿度，我是为这个目的而受皈依，皈依要有目的的嘛，是不是这样子啊？结婚要有目的啊，做事要有目的啊，读书要有目的，皈依要有目的，就是愿心，这就是愿心。所以大乘皈依真的很重要。逢小神通月功德日，善行与恶行成十万兆倍。佛教慈悲置业宜兰大悲观音道场举办八关斋戒暨礼拜大悲忏法会，恭请广护法师主法及法务指导僧众共同领众。日期11月1日星期三，8点半传授八关斋戒，下午1点半大悲忏法会，地点宜兰大悲观音道场，宜兰县三星乡三星路2段20号。电话0398993190，0398993190，宜兰大悲观音道场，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疫情期间参与共修，请务必遵守防疫规定。佛教慈悲置业基金会南投分会静安府慈善会共同举办观音祈福法会。恭送妙法莲华经观世音菩萨普门品，敬老活动，社区长者关怀爱心素食餐盒发放，日期10月22日星期日，时间上午9点开始，恭请湛山法师主法。法会地点草屯镇静安府南投县草屯镇东美街64号，洽询电话南投分会0492561321，
0492561321，草屯分会0492315999，0492315999，敬邀菩萨参与熏习，同沾法益，共沐佛恩。学佛的猴子，阿珍和阿珠姐妹两人从小便和父母一起学佛，长大后他俩更是坚持吃斋念佛，放生护生。阿珍、阿珠，你们起得好早啊，打算去哪里呢？大叔早安，今天我们俩要去隔壁村的市场上买一些布做衣服呢。原来是这样啊，那你们可要早点出发哦，去晚了市场可就结束了。大叔，你有需要什么我们可以帮你一起买回来的，你就不用多跑一趟了。谢谢你们，我没什么需要的，你们赶快去吧，这样才有更多的时间可以逛逛买买东西的。好的，大叔，若你没有需要的话，我们就要去市场了，再见。这两姐妹真是好奇怪，怎么经常在自家门口撒一些米啊，这未免有些太浪费粮食了吧。哎，你不知道啊，这姐妹俩可都是菩萨心肠，她们不是经常撒米，而是每天早晨一定都会撒一些米给鸟儿吃，因为她们担心鸟儿找不到食物会挨饿受冻的，所以才会这样做的。哦，原来是这样啊，她俩可真是有颗慈悲心肠啊，那是我误会她们了。哇，今天市场怎么这么热闹啊？当然了，马上就要过节了，大家自然都要来采购一些丰盛的食物，买一些漂亮的布做新衣的。我们也快去选吧，晚了可就没有漂亮的布匹了。那里是卖什么的？怎么有些人围观呢？我们过去看看吧。现在正是进补的最好时候，而猴肉那可是最好的进补食物，大家快来买啊，现杀新鲜的哦。哎，这只猴子也太小了，哼，会有多少肉啊？大猴子已经被人买走了，现在只剩下这只小猴子了，你再不买的话，这只小猴子也会被人家买走的。你们看，它还在哭呢，这只小猴子就像个小孩似的，怎么下得了手去宰杀呢？我说过嘛，我负责宰杀，刚才那只大猴子不就是我杀的？你买回去只需要放进锅里煮熟就可以了，非常方便的，猴肉也非常好吃的。真是的，你的心也太狠了吧，这应该是一对母子，你当着孩子的面将他的母亲杀死，真是太残忍了。你看这只小猴子给吓成什么样了。你不买猴子就别说闲话，你买下它的话，我现在就把它宰了，一只死猴就不知道什么叫害怕了。作孽呀，真是作孽呀。你这只小猴子要卖多少钱呢？你要的话算你便宜点，1000元就好了。这么一只小猴子哪里值这么多钱啊？要知道捉一只猴子有多难，更何况还是一只活的，现杀的猴子可比死猴子新鲜，不但口感好，而且滋补效果也是死了多天的猴子没法比的。你说的也有道理。姐姐，这只小猴子实在太可怜了，不如我们将它买下来吧。是啊，我们要救救它，不过买下它的话，我们可就没有钱买布匹做新衣服了。姐姐，我不要新衣服了，我们买下这只小猴子放生吧。嗯，老板，这只猴子我们要买了。哎呀，
这位小姐，我正准备掏钱买它呢，你怎么突然跟我抢啊？不行不行，总有个先来后到，这只小猴子我先要买的。您把这只猴子让给我们吧，我们是要将它买回去放生的。啊，买回去放生？老兄，你就让给这位小姐吧，老人家都说放生积功德，你就让给她吧，你这样做也是积功德啊。你还是把猴子让给这位小姐吧，成全她行善放生的心愿吧。哎，算了算了，那这猴子我不要了。好了，现在只有卖给你了。小猴子，你不要害怕了，你得救了。小猴子，你先跟我们回家，等你身体的伤好了以后，我们就把你放回到山林里面去。哎呀，他好像真的能听懂你们的话啊。当然了，世上万物都是有灵性的，这只猴子看起来也是非常聪明的。这只猴子现在是我们的了，麻烦你将它身上的绳子解开吧。啊，松开绳子它可就会跑掉了。是啊，要想放生也要将它带到山林里放啊，你怎么能在这里就将它放了？小猴子，你前世不修，堕入畜生道，畜生是难免流血惨死的，我救你的目的就是要你离苦得乐，你愿意和我们一起皈依三宝吗？好了，你将他的绳子松开吧，我相信他是不会跑掉的。猎人半信半疑地将捆绑在猴子身上的绳子解开，那只猴子果真没有逃跑，而是跟着阿珍、阿珠姐妹俩一起离开了市场。真是太不可思议了，要知道野生的猴子很凶猛，又强又恶，得用麻绳铁链才能将其束缚住，可现在他竟然在毫无束缚的情况下主动跟着那俩姐妹，真是太不可思议了。或许那小姐说的没错，万物都有灵性，这只猴子知道这两位小姐救了他的命，所以才会老老实实的跟着他们走吧。姐妹俩将小猴子带回家后，便找来药为其治疗身上的伤。那只猴子非常乖巧，而且善于模仿。当姐妹俩潜心拜佛的时候，那只猴子竟然也有模有样地跟着学。姐姐，你快看啊，小猴子竟然也在拜佛呢。小猴子，莫非你真的也想皈依三宝？姐姐，既然这样，那我们将他带到师父那里吧，让师父为他皈依三宝。嗯，明天我们就带他去师父那里。这就是你们买回来的那只小猴子？是的，师父，他好像真的想要学佛。师父，这个小猴子拜佛的样子可虔诚了。好吧，那我就让他皈依三宝。小猴子，你以后的名字就叫悟空好了。悟空，以后你就跟着我住在这里吧，如果你想回到山林，那随时就可以走。这个猴子真是有灵性啊，我看他可以帮助我们照顾佛堂后面的那片果园了。就这样，这只猴子皈依了三宝，他不愿回到深山里去，每天早晚课的时候都是跟着五体投地的拜佛，人们念佛的时候他口中亦喃喃有词，不断的佛佛佛的随着念，做完早晚课时他必定到果子园去，爬上最高一棵树上，眺望远方，看看是否有人来偷果子。
师父，今年果园里的果子比往年多好多啊。是啊，而且今年果子长得也很好，你们看它们长得又大又红。这可都是悟空的功劳。悟空？这和悟空有什么关系啊？你们不知道啊，平时悟空没事做的时候便会来这里看守着果园，自从他来到这里就没有人敢来偷果子了。真是不可思议啊，悟空不但自己不偷吃这些果子，反倒还会抓偷果子的贼，真是太神奇了。哎呀，是谁在佛堂里敲打法器呀？不会是悟空吧？悟空，不要胡闹了，你快下来。悟空，你快下来，你竟然坐在了佛桌上，实在是太没有礼貌了。悟空，现在罚你跪香，因为你坐在佛桌上对佛无礼，所以必须向佛忏悔，以后不可再坐在佛桌上乱敲打法器了。等这支香烧完，你才可以起来。悟空竟然这么听话，他真的会在这里跪香吗？当然了，虽然悟空身上还存有一些野性，但是佛性已经开始在他内心慢慢显露出来了。好了，就让他自己在这里反省好了，我们继续去摘果子吧。就在师父他们三人离开不久，有两个邻村的孩子走进了佛堂，他俩一眼看到了正在跪香的悟空。哎呀，你看，这不是果园里的那只猴子吗？对哦，是他耶。这只猴子真是可恶，上次我们去园子里摘果子的时候差点被他抓伤，我看我们还是离他远一点吧。离他远一点？为什么？今天正好让我们教训他一顿，看他还敢不敢抓我们的。可恶的猴子，今天我让你好看。嘿嘿，看你之后还敢不敢抓我们。哎呀，这只猴子今天是怎么了？挨打了竟然都没有跑。是啊，他这是在做什么呢？是拜佛吗？我看今天我们就饶了他吧。饶了他？没那么容易。上次他把我的衣服都抓破了，今天我可要好好教训他一顿，才可以消消我的气的。嘿，你这个猴子竟然不怕我。好，看我给你点颜色瞧瞧。你们想干什么？怎么可以一直欺负悟空呢？不好，师父回来了，我们快走。啊，悟空，你怎么样了？他们打你，你为什么不躲啊？悟空，香还没烧完，你不能起来是吧？悟空真是一只有佛性的猴子啊。天地万物本具佛性，小猴子前世虽一时迷昧，造业犯错，堕入畜道，但善因缘成熟之时，他也会懂得忏悔改过，弥补前愆的。